本刀日报社分分钟带你 get 到科技高潮。Hello， 道友们，本期很不巧又是普通案，糟心的依然代班。接到大家举报。行云流水，毫不拖沓，推荐指数5颗星吧。喜欢记得订阅、点赞、分享或收藏，更多好玩的东西我们一起去发现。比如发送关键字“口香糖”到懒科技公众号，教你用小小的口香糖破开硬硬的椰子。明天见啦！